你不能戴呼吸机，因为啥呢？戴呼吸机是纠正你睡眠当中缺氧的状态。打鼾有几个阶段，你属于扰民那个阶段，因为整个监测的结果呢，你自己的血氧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对你自身没太大的影响。这对别人也。那是啊，你同宿舍的人已经烦了嘛。你是属于这个第3阶段啊，首先是没有鼾声的，第二是嘛，就是有鼾声，但是声音不大。像你这个阶段的时候，你已经让别人睡不着觉了。你现在可以做的，可以戴牙套，通过牙套来调整你呼吸。太吵了，我真服了！哎，把这个戴上。终于不吵了，就是这个专为打呼噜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日本定居的闺蜜寄来的。她说在国外已经很流行了。说实话，刚开始我也觉得这放嘴巴里面能舒服吗？毕竟之前喷的、贴的，还有那又贵又占地方的呼吸机，我家全有，根本就没用。但这个牙套，我老公用的有32天了，给你们看手机，这一点都没有记录到。我自己都特别的意外。其实打呼噜吧，它的原理很简单，就是因为我们睡着了以后，这个舌根往下沉，把呼吸的通道给堵住了。这个吧，就等于把下颚轻轻的托住，气道撑开了，通了，自然也就安静了。早上咱们用完以后，直接丢消毒舱里面，省心多了。它是这样的，刚收到以后，要先用热水把它给泡一下，就像和好的面团，舀出一个专属于自己的形状。我问过我老公，他说戴着睡觉很贴合，就连侧睡翻身都不会掉。讲真的，一开始我也觉得这个小东西卖的也不便宜，但是仔细看了，他这个人家还送了3对可替换的牙胶，一套呢也能用个2-3年，算下来一天也没多少，比起之前扔的那些钱，这个值多了。其实打呼噜吧，吵到我是小事儿，主要他吵了。有关部门能不能严查一下这个止鼾牙套？太安静了，我都有点不习惯了。你们不知道它之前有多严重，吵得我烦躁不说，自己还能把自己给震醒。它这个止鼾牙套跟什么鼻贴、嘴贴还真不一样，它是能从源头解决问题的。它就是通过物理的方式固定住上下颚，然后还有个压舌板抵住舌根，它们不会往后沉了之后，这一块的通道就通畅了，自然也就安静了。它这个牙套啊是自己开模的，收到手之后是平的，也不用担心是别人用过退回来的。它这个用起来也很方便，在热水里泡个1分钟就可以拿出来咬一个自己牙齿的形状，这样就会更加贴合。晚上不管它怎么侧睡怎么翻都不会掉下来，而且它这个材质是婴儿奶嘴的材质，就让它长期用下来我也很安心。而且现在买的话还送3个替换牙胶，算下来就是4套嘛，用个好几年都不成问题。我都后悔啊没有早点给它买了。